ALG 可能他不是在赛前最被看好的那一支队伍，但是他们是在整个系列赛当中发挥最稳定最完美的那支队伍。我觉得我们现在这五个选手是缺一不可的，真的好好的五个碎片，是真的缺一不可，因为少了谁都不行，每一个人都是最想要的那颗星。 ALG 他们是一路2-0过关斩将哈。白衣这个位置是直接拿到了一波三杀，白衣领先一分，一换四，两个人的位置其实都找到了。基地往中赶下呀，这个1v3妈们在绝境之中，一个人是完成了五杀。我们五个我觉得是非常好的组合，我们 ALG 就互相相信，然后打出自己的东西就行了。我们一定能拿到冠军，因为我们所有人的努力时间都摆在眼前。对于很多选手来说，其实努力了一整年就是为了这一刻。恭喜 ALG 全胜之姿，取得2024无畏区改变者赛森林赛区的总冠军。我脑海里面是我终于能跟世界赛的选手们对碰了。其实我们所有人目标肯定是冠军，希望展现一个他们意想不到我们西恩赛区也能如此强大的一个团队。